阿难，问是佛吉凶经。尊敬的诸位法师，大德同修，阿弥陀佛。我们在上一堂课里面呢，学习了一些佛陀的教诲。世尊教导我们，想要得到富贵邪有，就必须要种善因。哪些善因呢？形象要鲜明，这点非常重要。我们现在还是把昨天所学习的那段经文呢，再念一遍，因为昨天这段经文呢还没讲完，我们再把这段经文呢再看一下。形象鲜明，朝暮礼拜，恭敬燃灯，敬师所安，不违道境，斋戒不厌，心中欣欣。到这里是一段。上一堂课呢，是讲到前面的三句。形象鲜明，朝暮礼拜，恭敬燃灯。这个形象呢，不但是指我们个人的形象，也讲我们这个道场，或者呢，我们这个公司，我们这个学校，我们这个团体，个人形象。要非常的鲜明，团体的形象也要鲜明，要给别人的一个良好的印象，让人家看到我们呢，学佛人呢，心地很善良、清净、慈悲，走进我们这个道场呢，感觉到非常的安静。整齐，人家对我们有一个好的印象，他就会生恭敬之心，他就愿意来学佛。那我们从早到晚，对于一切人事物，都要保持恭敬，不能够有一丝毫的傲慢。有傲慢之心呢，这个人的心就不平了。前几天刚刚在意大利发生了很大的地震，死了多少人呢？到今天的统计数字，175个人死了。这个地不平呢，跟人心不平有关系。极乐世界有没有地震呢？没有地震。大家查一查净土，五经一论，没有听说极乐世界有地震的现象。但是我们这个地球啊，常常会有地震，不是这里就是那里。就连澳洲这个地方啊，以前的人说呢。啊，很难得听到有地震的事情。可是前不久啊，我们听说墨尔本呢，连续发生好几次的地震，而且还有地震学家推测，在不久会一个更大的。这个消息呢，公布在网站上面，所以我们大家。一定要修清净心，心清净，心平等，我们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净土，它就不会有这些灾难发生。那恭敬之心呢，是信德。而这个燃灯呢，是代表牺牲、奉献、服务。人生在世，以服务。为目的，
常常想到要为别人做事情，不要想到自己。想自己啊，是造六道轮回之业；想别人呢，是呢，断自己的烦恼，断自己的习气。因为我们不想自己啊，也就没有我了嘛。常常想一些众生，这个心量就大了。这个心量跟佛菩萨是一样的，心包太虚，量周杀戒。所以大乘法门呢，真的是帮助我们呢、拓宽心量，帮助我们呢破我执、破法执。小乘法门呢，断这个烦恼很难，可是大乘法门呢，一开始教我们要把心量拓宽，不要想自己，专门想别人。久而久之啊，这个我执、法执也就放下了。减轻了，所以希望大家要好好的跟佛学习，我们呢都要发像佛那样的菩提之心，广度一切众生。那现在我们就接着学习啊后面的几句经文，底下一句呢是静思所安。这个静思呢是讲的因，所安呢是果报，有因就会有果。静思是指我们自己，所安呢是指对方。这个思就是说布施供养。佛在六度里面，在四十法里面，都是叫我们要修布施。在普贤菩萨十大愿望里面，教导我们要修供养。我们自己有多的能力，要常常想到帮助别人。譬如说，您这生呢，是一个有钱的人家，啊，你的钱财很多，自己用不完，自己家人也用不完，那就把多的钱财呢拿出来供养别人，布施给别人。假如人家来找我们借钱，我们借给他，借给他的时候，我需不需要立这个字据呢？要不要写什么借条呢？真正学佛人呢，他不会写这些东西的。真正学佛人，他想到这一生目标方向是要了生死出轮回，是要往生西方净土。钱财生不带来死不带去，人在往生的时候能够带钱财吗？带不走的，一分钱都带不走。什么东西能够带得走呢？我们这一生所造的业。大家想要往生净土，那就一定要造净土之业。所以这个净思啊，是教我们要修净业。做什么事情？坐而无坐，无坐而坐。坐的时候呢，觉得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没有妄想。这就是《无量寿经》上所讲的清净了。人家找我借钱，我就借给他，他想还很好，他不还也没有关系，就当我送给他就好了。总之我们就是抱着一个布施供养的心态，绝对不要向人家讨债，不要向人家去追债。假如说我们要讨债要追债，我们的心就不清净了，心不清净怎么能够往生净土呢？经上讲的多好，心净则佛土净了。所以我们心里面呢，绝对不存任何的杂念，
一味的修布施，一味的修供养。我们不求回报的布施，人家在收到我们这个东西时候呢，他心里面呢就不会有压力，他不会有负担。当然我们相信对方呢也是会抱着一个感恩的心的，他知道我们是个好人。我们做什么事情呢，都要牢记师尊的教诲，对人以真诚心、平等心、慈悲心、正觉之心。我如果知道什么东西呢，我有这个能力啊，有这个本事，我就教给他，绝不留一手。我们修法布施，而且我们大家还修无畏布施。无畏布施果报就是我们身体健康长寿，不生病。现在人呢都希望自己身体健康，那怎么样才能够身体健康呢？还是要从心上开始做起，不要打妄想。那我们大家呢也不要杀生，不要吃这些众生肉，我们能够放生，能够宣扬啊吃素，这样子做呢，我们的身体就会很好。所以大家常常修三种布施啊，果报呢很快就会现前。我们在现前的社会上要跟许多人朝夕相处，那我们应该有什么样的心态呢？六合敬。六合敬呢是我们跟人相处的一个绝对的标准，我们能够把这六条做到，真的无论你走到哪里都会跟别人处得来，人家不会讨厌你。所以我们想要得到人家的尊重，真的要把这个六条啊落实啊。它的第一条是什么？见和同解。大家的意见呢会很多，遇到一桩事情的时候，哎呀，这个有想法，那个想法，这个难以避免的。那我们想要跟人家相处的好，该怎么办呢？放下自己的看法，真的，我们没有坚固的执着，这个道场呢，这个团体呢，才可以相处的好。假如说自己都认为自己是对的，哎呀，那肯定会有矛盾，肯定会有冲突。那我们这一生一定要把自己的烦恼习气啊，要给压住啊！不压住自己的烦恼习气，常常使它起现行，这是造作三途的业。我们跟世间人的做法不一样，世间人所追求的是名闻利养、五欲六尘的享受，而我们学佛人呢，想要获得的是清净心。因为清净心呢，可以帮助我们往生到净土。假如贪图名利呢，这是往生到不好的地方。贪心重的人，将来要堕到恶鬼道。如果这个人愚痴，他就会变成了畜生、动物。假如这个人嗔恚心重，他就坠入了地狱道去了。所以我们大家想想啊，我今天有没有贪嗔痴？对于食物有没有贪心？对这个衣服有没有贪心？
对这个用具有没有贪心？如果有贪心呢，那就不好啊，这是造了一个恶鬼道的因呐。念佛呢，就是帮助我们止住这些不善的念头。一切念头当中，什么念头最好？阿弥陀佛最好。所以希望我们大家每天呢，都要认真念佛，保持清净心。我们这种心呢，一直到临终的时候，都还是这样子，还是一句佛号。佛在我们临终的时候，他就会来接应我们，因为我们符合经上的标准嘛，心清净嘛。所以希望大家每天念佛不可以中断，对人对事对物都要做到清净。下面一句呢很重要，它是不为道尽，不为就是不违背。这个道呢，是佛在经上所讲的这些道理。那么这些道理是不是佛创造发明的呢？不是的。这些道理啊，其实呢，它本来就是这个样子。只是佛啊，给我们讲出来了，告诉了我们，让我们知道有这么一桩事情。所以这个道呢，就是自然规律、自然法则。这是呢，一切人无法改变的。它本来就是这个样子，这是信的。我们大家看到经上啊，佛菩萨生活非常自在，非常快乐。他为什么快乐呢？他明理，他对这个道他了解，他对真相清清楚楚。我们大家为什么生活这么苦啊？就是对于宇宙人生的真相啊，一点都不晓得。对这个因果不清楚，对于过去、现在、未来发生的事情呢，都不明了，糊里糊涂的过日子。所以凡夫非常可怜呐。学佛就是要知道事实真相。知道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我们都希望自己的生活越来越好。那怎么样才能够生活的越来越好呢？就一定要明道，一定要修道，一定要把自己的真心呢显现出来。我们大家现在的心呢很杂乱，这个念头啊太多了，一天到晚呢动个不停，从早上眼睛睁开一直到晚上啊睡觉都还有妄念。我们在还没有学佛之前呢，我常常做梦。哎，学佛之后啊，这个梦少了，甚至于呢没有了。这就是我们的心呢越来越清净，妄念越来越少，这是好现象。所以我们大家一定要知道呢，佛菩萨他跟一切人相处啊，都是用的清净心，用的是真心，用真心跟人相处就与道相应。我们大家要把自己错误的这个想法做法呢给改过来，从今以后啊，不再用妄心跟别人相处。我们应该以什么样的心呢？应该以真诚心跟人家相处。跟人家以真诚心相处，真的，您那个日子啊，是过得越来越快乐。即使是一开始呢，人家不能够理解，可是时间久了，他会觉得我们这个人啊，很可爱，很善良，
值得信赖，值得尊重，他愿意亲近我们，他觉得我们是一个真正的好人。有什么事情呢？他愿意来找我们，来问，向我们请教。他愿意呢，向我们了解为什么学了佛之后我们改变。所以我们大家呢，一定要做出一个真正的好样子。我们心越清净呢，那对于这个世界呢，看得就越来越清楚。佛菩萨的能力很强很强，阿罗汉的能力也是很强。为什么他们的能力比我们强呢？人家心清净。经上常说啊，这个六种神通，天眼通、天耳通、他心通、宿命通、神足通、漏尽通等等，阿罗汉以上的这些圣人呢，这六种神通都现前。我们现在这个神通有没有现前呢？六种神通啊，一种都没有现前。就拿我们的眼睛来说好了，我们的眼睛能够看得穿这个墙壁吗？就连一张纸啊，我们看它都看不透啊。哎，佛菩萨就行，阿罗汉他们就行，他们这个眼睛呢就可以看到墙外面，就可以看到这个纸的后面是什么。他心清净，他这个能力就现前。所以我们大家一定要啊，把自己的障碍呢消除。这个障碍三种啊，经上佛常常说，妄想、分别、执着。您只要把这三重障碍消除了，这个宇宙的真相啊，您就豁然大悟了。我们现在之所以看不清楚、不了解，就是因为被这些重重的障碍遮蔽住了。所以我们念佛呢，就是要消除自己的业障，恢复自己的本性。那禁是说禁止，不能够做的。哪些是佛禁止我们不要做的呢？我们就拿十善来说好了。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邪淫，不妄语，不饮酒，不两舌等等，这些都是佛啊希望我们要做的，我们不能够违背啊。我们做的这十善业，那就是一个好人，就是一个善人。为什么会有三途呢？就是因为啊，众生造作呢，这个十恶业，这个十恶业跟十善是刚刚相反的。十恶是杀生、偷盗、邪淫、妄语、两舌、恶口、绮语等等，还有贪嗔痴。那这个十善呢，前面加个不字，所以我们大家呢，这个十善要能够遵守，要能够奉行。那我们这生呢，学佛能不能够得到好处？缘很重要。缘是什么？就是前面所讲的名师，真正的好老师。真正好老师呢，他是过来人，他有经验，他有智慧。我们跟他学习呢，也就不会浪费时间，不会浪费精力，不会走呢这个冤枉路，不用绕圈子。我们一般讲抄近路。所以师长就像一盏明灯，
照耀着我们前面这个路，我们只要照这个路啊去走就好了。假如说没有这盏明灯，我们在黑暗当中不晓得要往哪个方向走，一不小心呢就会跌倒。所以老师啊是很好的一个真上人呐、那我们对老师的态度呢，师尊在前面跟我们讲的，要专信不犯，精进奉行。我们对于老师不怀疑，完全相信，肯照做，那这身决定成就。在《华严经》后面就看到了善财童子五十三参，他是一生成佛的。他为什么能一生成佛呢？就是因为他对他的老师啊有信心，不怀疑，老师怎么讲的他全部都照做了。那么在《法华经》里面呢，我们有看到小龙女，她八岁就成佛。她为什么八岁能够成佛？还是对老师有信心嘛。我们大家过去生中学佛，学了那么多事，之所以不能够了生死，不能够出轮回，归根结底这个问题还是出在于我们对老师信心不足，对老师呢阳奉阴违。表面上呢啊，老师讲的对，我接受。可是，一转身呢，啊，还是我行我素。所以，我们呢，过去生中无量劫的修行呢，都没有拿出真正的成绩出来。什么是成绩呢？没有出六道，这一生再得人生，遇到无上的妙法、净土法门，这是无比稀有、殊胜的因缘，我们一定要珍惜。就像《开经记》里面所讲的，百千万劫难遭遇啊，这不是一般人能够遇得到的。那纵然大家遇到了，是不是每个人都相信呢？不见得。那纵然他相信，他肯不肯念佛呢？那又未必。就算他肯念佛，几个人往生呢？念佛人也算是蛮多的。可是讲到临终的时候，佛来接引他，毕竟还是少数。所以我们从他往生这个样子就可以看得出来，他是不是真信佛，他对释迦牟尼佛呢是不是完全相信。我们大家呢每天一定要认真的读经，要天天听经，这是希望我们自己能够明理明道，能够把事实真相啊弄清楚弄明白。我们自己呢要发心学佛，要发心呢弘法。这个时代的众生非常可怜，没有什么人呢给他介绍正法，不像在古时候讲经的道场啊到处都是啊，现在呢讲经的道场啊太少了，讲经的人才呢很缺乏。所以我们在当今时代弘扬佛法，一定要利用这些现代化的工具，像网络、电视台、电台，还有制作这些光碟、印这些经书等等，跟人家呢宣导，为大家介绍啊佛法的真实相。我们劝大家呢
来听经，来闻法。他听了之后啊，生欢喜心，这就给他种了一个善的种子。不定什么时候啊，这个缘出生的时候呢，他就肯放下，肯念佛，求生净土。所以希望我们大家呢，一定要认真的修。出家人呢，以弘法为主；在家同修呢，以护法为主。出家人天天要讲经，每天讲，坚持讲，不要松懈。那么在家同修啊，护持讲经的道场，护持这些讲经的人才，这样佛法就会兴盛起来。那么现在建一个弘法的道场也不难了，成本也比较低，建一个网站，这个成本不高，再买一个摄影机，买一些器材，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房间，就可以天天说了，对着摄影机，对着电视讲，把这个现场讲的内容呢传到全世界，让一些有缘的人呢，他们都可以听得到。越多人听到啊，这个影响力也就越大。越多人来学佛呢，那么这个世界的局势啊，也就可以改变了。现在灾难这么多，就是因为造作恶业的众生太多了。如果这个世界上的众生造善的多，造恶的少，这个世间的灾难就会很少很少了。如果大家全部都是善人，哎呦，那这个就是净土了。所以希望我们啊，一定认真的学习几胸经，把这些善因呢，通通都弄清楚、弄明白，把这个道呢要搞清楚。佛禁止的事情呢，我们绝对不会去做，绝对不杀生，绝对不偷盗。绝对不邪淫，绝对不造这个口业，绝对不造不好的意业。那下面呢两句是说，斋戒不厌，心中心心。我们先看这个斋戒不厌。这个斋呢，是说啊，清净。一些人呢，他把这个斋呢，误以为是吃素。以前我们常常听到人家讲啊，吃斋吃斋呀，这个斋怎么能够吃呢？斋是清净的意思。所以一些人呢，对这个斋呢不太了解。那么斋戒不厌是指的物质生活，心中心心是指的精神生活。我们想要自己物质生活、精神生活都愉快，那一定要有正确的心态才行，正确的做法。首先我们就讲啊，这个自己这个身体，这个身体是我们最近的一个依靠的环境。我们想要自己身体好，首先心就要清净。心不清净呢，这个身体就会出问题。纵然我们啊现在很健康，可是呢，我们的妄念多，烦恼多，就会把自己的身体啊给搞坏了。身体想要好，首先心要清净。我们心越清净呢，这个饮食呢也就会越来越少。妄念越多的人，他的饮食就多。
一般人呢，每天要吃三餐，早餐、中餐，还有晚餐。古人呢，跟我们讲这个饮食之道。早上呢要吃得好，中午呢要吃得饱，晚上呢要吃得少。这个午餐呢，纵然是吃得饱，大家也不要过饱。那这个饱到底多少分呢？就够了呢？七八分就够了，不能够过饱。晚上呢，少吃，最好是不吃。出家人呢，晚上不吃的。如果说晚上这餐要吃的话，那个名字呢，就不能称为晚餐，那个称为要食，把这餐饭呢，当作是药来吃。佛当年呢，跟弟子们都一样，每天是过中不食，他们每天呢只吃一餐。早上呢做完早课啊，就出去托钵，到正午之前呢，吃完这餐饭，所以他们每天呢只有一顿饮食，其他时间都是在用功。我们想想，这种生活很好啊。为什么呢？如果说我们也一天只吃一餐，那多省事。早餐您不用去准备，晚餐也不用去烧了，只要准备午餐就好了。可是我们看现在，大家都很忙碌啊，早餐、午餐、晚餐都要弄，太辛苦了。假如只有一顿饮食呢，您不但省时间省精力，而且还省钱呢，开销少了。并且呢，我们吃的少，对这个身体的消化系统啊也好，这些东西喝下去吃下去，消化系统它要工作啊。假如吃了很多，这么多的食物吃进去，这些器官呢，它要拼命的工作。假如这些食物呢很少，它的负荷量就很低了。本来这个身体呢是可以用个100年的，但是因为我们呢不爱惜它，暴饮暴食，结果这个机器啊，这个身体的这些器官呢，很快就损耗了，很快就坏掉了，只能够用呢40年、50年、60年。假如按照我们中医这个说法，人这个身体啊，应该是可以用200年的，这个机器可以用200年。可是我们再看看现在。活到200年的人呢，太少太少了，凤毛麟角啊。为什么大家不能够活这么久呢？就是因为大家不知道怎么去爱惜自己的身体，糟蹋了自己的身体。晚上不吃，真的是对自己身体好，因为这个身体啊，它需要休息。晚上如果吃的食物很多，那他晚上还要工作啊，这就增加他的工作量。我们晚上如果不吃，哎，他就可以休息了，就像一个人上班一样，他一个礼拜呢，只要上一天班，他就可以赚那么多钱，就足够他用了。如果说让他上7天班，他也赚了钱，可是他太辛苦了，这样人太劳累了，劳累过度啊，人就受不了了。这个身体的器官也是这样子嘛。
所以我们不能够让自己的身体呢过度的劳累。那想要自己的饮食量啊减少，首先要从哪里开始做起呢？从自己的念头，念头啊要清净，念头要少，不要想太多。其实我们吃的这些食物呢，95%都耗费在自己的妄念上，体力的消耗很少，但是绝大多数呢，都耗费在我们的这个杂念上。我们的妄念越多，这个能量消耗的也就越多。如果不补充呢，这个身体肯定会出问题。所以有的人呢，他这个心清净，那么他这个饮食就少。有的人呢，妄念纷飞，他就必须要吃三餐，吃午餐，吃的比平常人呢要多很多。那么吃太多呢，对自己的生理啊是有很大的负面的影响的。所以我们大家呢一定要从心上开始做功夫。我们吃这个东西呢要注意，这个东西要干净，不要多。那佛门是提倡啊日中一食，有的人呢为了好面子啊，他就日中一食，可是他这个妄念多啊，怎么办呢？他又为了让人家赞叹，他不要吃三餐，他吃一餐，他中午这一餐呢吃了特别多，他这一顿饭呢把他三餐的量全部都给吃了，这样时间一久啊，他那个肠胃就弄坏了。这种做法是不如法的。所以我们大家学佛呢一定要学得要正确，要如理如法，要知道正确的方法。经典上就讲到了阿罗汉，他脱钵呢7天，他只吃一餐。辟支佛呢半个月出来拖一次钵，这次他们的功夫啊比我们要高很多很多。阿罗汉吃一餐饭，他就可以够用7天。我们这一餐饭最多能够支撑多久呢？几个小时。到时间了，肚子又饿了。为什么阿罗汉、辟支佛的功夫比我们要高呢？人家心清净嘛，他的妄念没有我们那么多嘛。我们有哪些妄念呢？贪、嗔、痴、慢，心里面想啊，怎么样追逐名闻利养，怎么样追逐呢？这些享乐，一天到晚呢都在想这些东西，这个心一直静不下来，心一直静不下来呀，这个能量消耗呢就太大太大。如果能量一直过度消耗，这个身体就会出状况。佛很慈悲啊，教我们呢要修清净心，怎么样修呢？斋戒。这个戒是戒律、戒条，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、不妄淫、不喝酒等等，这都是我们要奉行的。我们唯有持戒，才能够使自己清净。那这个斋戒如何来持呢？佛经上啊，有讲到，在家同修，持六斋日，或者是十斋日，看这个
月历呢就可以看得到。但是现代人呢没办法，这个时代众生呢，生活的方式啊，跟古代人不一样。我们有变通的方法，也就是呢，在家同修，他周末的时候，他没有上班嘛，他可以利用其中的一天，或者是半天呢，把自己的心呢静下来。如果他有这个年假，那就很好，利用这个时间呢，到道场里面清修一段时间，或者在家里面呢自己自修也行。长此以往啊，对于自己的身心呢，真的是有好处啊。纵然我们一个月呢只修四天清净心，四天的斋戒，那都对自己的身体有莫大的帮助。所以希望我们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去做，做的越多，你就会感受到那个好处。佛教的我们呢，要不厌，要不疲不厌。修行呢，不能够中断的，一中断，这个功夫就不得力了。我们烦恼习气那么多，假如不加工用恨，不勤奋，不努力，不拼命，这个烦恼绝对是扶不住的。就拿念佛法门来说好了，念佛法门想要达到功夫成片，还是要靠老实念才能够收到这个成效。我们看近代的天台宗祖师之一地贤老和尚，他就有一个徒弟。这个徒弟呢，在出家之前呢，是帮人家修这个锅碗的锅炉匠。以后呢，他就跟地老出家了。地老觉得呢，他年纪大了，也不认识字，于是就把他送到宁波乡下一间旧的寺院里面，告诉他呢，好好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保管你有好处。他这个徒弟呢很老实，也没有问念佛有什么好处，反正老师教我的都是对的，我照做就好了，我相信老师。所以呢，他这个徒弟啊，在那间寺院里面就专心念佛，念了不到三年，欲知实质，站着往生。他这个徒弟往生的时候站了多久呢？站了三天三夜。一个断了气的人居然能够立在那里不动这么长时间，这是奇闻呢、这就证明他的功夫相当之高。他这个斋戒吃得很好，心清净了、老师怎么劝他做的，怎么教他做的，他真的就照做了，老老实实去做，绝对相信老师的话。所以他这个果报是什么？心中心心呐、念佛得到法喜啊。这个心心就是说法喜充满，所以他这个功夫绝对不低啊，相当之高。我们大家想要精神饱满，想要体力充沛，那就一定要认真持戒，就一定要修清净心。人呢，真的是怕自己年纪大了，怕自己体力衰了，因为年纪一大，连体力一衰呢，做什么事情都不方便。在年轻的时候呢，还无所谓，
可是当自己老的时候啊，哎呀，又没有体力，又生病，又没有人照顾，这个人呢就过得很苦了。所以世间一般人呢，真的是怕自己老，怕自己生病。我们想要自己晚年的时候，精神跟体力啊，都跟以前一样，那应该在平常的时候就下真功夫啊，在现在就认真的奉持斋戒，要多念佛，要多拜佛，拜佛是锻炼身体，多绕佛也是锻炼身体。你看，绕佛、拜佛的时候呢，身心呢都是在保持清净的，身体在运动，心里面呢不打妄想，身心都得到利益。长此以往，人怎么会不快乐呢？决定会快乐的。所以大家对于佛所说的话呢，要能够相信，要能够去照做。我们大家这一生因缘呢无比殊胜呢，又一次的遇到了净土法门。过去生中遇到这个法门呢，没有认真的干，对于老师讲的话呢没有全信，但是这一生呢，我们不能够再这样子，一定要真正去照做。肯做的人决定今生得度，他现前的果报是什么？快快乐乐，身体健康，临终的时候呢，哎呀，佛来接引了，他就去西方净土。所以我们看到佛在经典里面这些教诲，一定要好好的去思维，我想不想得到这些利益？如果想要去得到这些好处呢，那就一定要去修因了。修因就有果报，不修因这些果报就不会现前。果报是自己造了之后才得到的，不造因，果报是绝对不会实现的。所以希望我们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学习这部《吉凶经》。这部经文字不长，但是呢，这个开示啊，每一字每一句都相当相当有分量，意境呢无比深广。我们以虔诚的心、恭敬心来向佛菩萨学习，时间久了，真的您就会得到此地经文所讲的好处了，心中心心嘛，天天快快乐乐。好，现在时间呢，已经到了，我们呢就学习到这里。那默学悟生呢，还是出席念讲，难免有讲错以及疏漏之处，如果有任何错误，敬请诸位法师、大德同修予以批评指正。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